我去，这么大的雨，你在外面溜达啥呢？你的小伙伴们都在凉亭猫窝里避雨，就你在外面瞎溜达。他在院里徘徊了好久都没找到避雨位置，可能是他性格不喜欢群居，也有可能他瘸腿刚好，有点自卑。猫猫餐厅待了几只很凶悍的猫，尤其左上角那只白猫。你就先在这里躲雨吧。这个夏季猫窝已经破败，不过也能给你遮雨。白天天气热的时候，这个凉亭猫窝几乎爆满，而这里几乎荒废掉了，没啥猫猫。我要给这个破败的猫窝彻底改造一下，变成一个巨大的猫猫城寨。先将之前的木头拆除掉。这次需要用到200根小竹子，但天空不作美啊，刚开干又下起瓢泼大雨。小猫们跑回来了一些，在这里躲雨。这会越下越大了，没地方躲雨的只能在房顶下处等雨停。我得抓紧整了，之前的木头桩子短了，我放上2根长一点的。这次是双层结构，能最大限度利用空间。安上基础支架，接下来要铺上面的木板了。桑拿板铺地，凉快不闷热。我从天亮铺到了天黑，这猫猫们都等着急了。妈妈，这啥时候能入住啊？第二天早早就起来了，先给2楼整上，安上支架，铺上木板，内侧也整上板。小家伙迫不及待了，东瞅西瞅的。瞅着小步伐，这是来视察工作的吧？快点干啊！开始的。没办法，还有监工的，不能偷懒。两侧装上立柱，以防猫们睡熟了掉下来。干了一天，监工们饿了，在这里坐着等开饭呢，给监工们喂饱饭。晚上先放3个猫窝，让他们适应一下。2楼放上门框，一边一个门。这监工们还没起床嘞。把护栏的小绿竹给钉上。猫窝中间悬空处，我装上了2个悬空挂床，免费请个10来斤小胖子试承重力。这个是踏步台，他们踩这个就可以直接上到2楼。钉个围栏，防止小猫刹不住车。过来，小丽花，试试楼梯的高度。大框基本成型，需要对门脸装饰了。大门在这儿，大概1米宽，装上护栏，猫猫会有一些安全感。楼梯对大猫没什么用，对小猫却比较友好。这下小猫上去也不费劲了，大猫更是轻而易举了。2楼处放上冰垫，1楼和2楼一共是9个大窝，一共能躺下9只大猫，所以我取名为9猫城寨。现在装个防雨顶，来看看里面都睡了好几只了，这里有2，都在这适应新窝呢。最后为了防止下暴雨导致漏水，铺了个超厚防水布，再铺个稻草装饰一下。现在来看猫猫们的第一视角。